Hello， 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我是你们的 Yuki 姐姐。在我们今天的视频当中呢，是想和我们的观众小朋友继续来带来一款非常非常受我们小朋友欢迎的一个魔法沙子的一个系列的套装。它是我们的 Kinetic Sand， 就是魔法沙，或者是也叫做动力沙，适合于我们三岁以上的一个小朋友。今天的主题呢，就是我们 Paradise Island， 是我们的天堂岛国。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喜欢它呢？里面可以让我们的小朋友去组装出来各种各样的一个小动物、海洋动物，同时呢，自己可以建造出一个非常神奇的小岛。在岛上呢，会有非常多的椰子树，有非常多的可爱的小植物，以及呢，我们的小动物。哇哦，这边还有我们的小海豚。在里面呢，应该会有三种颜色不同的沙子，我们的黄色、紫色和绿色，以及各种各样的一个模具。不知道你喜不喜欢？我们先进行一个开箱的展示。如果感兴趣的话呢，千万不要忘了给我们频道一个大拇指向上的赞。如果有，或者是给我们频道的一个订阅。如果有订阅的话呢，就能够直接收看到我们每天、每周最新开始推出的一个视频啦。非常非常的棒。在这边呢，是它的一个类似于泳池的一个小盒子。这边就是它的一个小岛，可以在它的小岛上呢去建造各种各样的一个建筑，比如说小城堡，比如说我们小朋友喜欢的一个小沙滩等等等等。这边呢是可以组装出来我们的一个小海豚。可以看到我们今天带来的这个动力沙呢，它是非常非常的软，而且非常非常的有弹性。感觉它是更像于我们这个智能粘土，只不过智能粘土里面是混合了更加多的一些颗粒物，就是有点像我们这个沙子啦。我们可以闻一下它的味道，味道呢也是非常非常的中性。那我还是非常非常的喜欢的，手感也是非常非常的好，是一种半磨砂的一个质地，半透明，而且有点半亚光。非常的漂亮的颜色。然后这个颜色呢是一个非常亮眼的橘黄色，和之前的介绍的智能粘土呢还是有一些些的相似的。之前也有介绍过一个荧光霓虹系列的智能粘土，我们可以来试一下，如果把它搓成了小球，它会不会弹？很可惜它这个弹力没有那么大。那我们这个套装呢，基本上所有的内容都在这里啦。我们可以再来看一下它的说明，它的说明上呢也是说，如果是要准备要去玩这个智能粘土，或者不对，是玩这个动力沙的话呢，我们就是先要把它进行搓软，然后让它就是有一点点的变形啊，然后比较的好上手。总的来说呢，我还是觉得它非常的有好处的，或者是非常的有益的。不知道你喜不喜欢呢？如果喜欢的话呢？
希望不要能给我们一个大拇指向上的赞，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喽，拜拜。